啊，咋弄的呀？又坏了吗？刮虾？哪的刮虾？扶着哈。你慢慢，我挪了，我给挪了。这竹针垮了啊！我给你换上了啊！啊，别到时候走到路上坏了。刮虾，是吧？那我给你换了吧。转不动了。好了，起了，你先上来，慢慢来。慢慢，你上来，我再给你摞下来。慢慢的啊。好了，起了，我摞了啊。好了，你装进来吧，我留着买面条吃吧啊。买我几块钱。啊。没事，走吧，去走吧。我跟你说，等边坏了来再来给你找我。啊，坏了再来给你找我。啊，慢点啊。好了，来吧啊，看看。这电子锅，你那不都锅吗？这。好，这是4块45的，这给你550啊。这个电池冲鼓的2大原因：第一，不要7、8 G 充电；第二，夏天来高温的时候不要大长夜充电。汽车这2条它都不容易鼓，你看你那电池充的鼓的，啊，你这是7、8充的了，7、8充它气热，本身7、8电池都是热的，它更热。1、2、3、4、5。这个。哎，好了，给你10块钱买炒饼吃。谢谢叔叔啊。哎，换镜子是吧？这个掉了，你给它这样。这得换一对啊。好的吧。这样式都一样。对。好，15块钱。咋着了？是走了多少不走还是咋回事？我2块钱充了电，但是2万多咋开的？这个都咋整啊？对不对？好，我看看。啊，这个有人充电，就不走了。来，哎呀，恁家里回来还有老婆了？这么老婆，有干什么？啊，这上哪会走啊？俺家回来老婆。这不是么看？恁家回来还有老婆了？这样都行了应该哈，我让你接。
好了，这就走了，都是老五角线咬断了，知道吧？好了，算了，走吧，都接一个线头，走吧。谢谢啊。啊，没事。